小小螨虫危害大，居家切记满不在乎。螨虫死了以后，它的尸体碎屑，它的分泌物都是过敏源。你的枕头多久洗一次？莫让螨虫使你躺着中枪。一个5年没清洗过的枕芯儿，它的重量会比你刚买的时候呢重了20%，而这20%呢都是盛满的尸体和粪便。用消毒试剂来回避过敏源，真的靠谱吗？这个非常不好，因为它扰乱了你一个正常的生活菌群，那么更容易得过敏。老刘教你一道美味的金银蒜蒸丝瓜。青红椒，然后把熟蒜呢盖在上面。本期节目特邀北京协和医院变态反应科副主任医师李红，和您聊聊隐藏在家中的过敏源。欢迎收看《饮食养生会》。今天我们讲过敏的问题。过敏怎么办呢？你就要去医院的变态反应科去检查过敏源。我们今天依然请到北京协和医院变态反应科副主任医师李红大夫，有请。李红，北京协和医院变态反应科副主任医师、副教授、硕士研究生导师。本期爱问团的嘉宾有湖北卫视主持人胖胖、著名主持人索尼、美女主持王婉晨。今天我们要讲的呢，是我们家里面的很多东西。具体一点讲吧，比如说这有个选择题，你们家的枕芯儿多久清洗一次？枕套大家洗的比较多，对呀。枕芯儿呢？从来不洗。索老师比较讲究。一般是晒吧，如果是这种棉的，什么现在不都是什么丝棉、什么9孔棉、什么这些的，这种的可能就可以整洗。但如果里面是那种荞麦壳什么的那种的，应该是晒吧。洗不了。你们家多少时间洗一次吧？我觉得是2个月到3年之间吧，也不能有那么久啊。我一般是经常晒。我一般是看到它那有点脏了，我就不要了，就换一个。就买个新的。那多久会看？我从来没多久会觉得脏呢？那他睡觉流口水的人2月就脏了。对，你会看到那上面有一些黄色的呀，或者是头发流了一些汗呢，你就会看到颜色不对了，你把它换了。但李老师真的很少有人洗枕芯儿。对，包括被子，现在的被子，也没人洗那里头那个。对，但是里边会聚集了很多不太卫生或者是过敏的东西，比如说这个螨虫在里面，因为螨虫它这个吃人的皮屑，像那个荞麦壳或者其他你说棉质的或者孔质的那种纤维质的这个枕芯里面会藏很多的，因为我们曾经有到家庭里面去收集这些灰尘，然后在显微镜下面就可以发现里面有很多螨虫。那就涉及到这个枕头怎么洗的问题，就直接把螨虫给杀死了。对，有的，但这种喷雾剂呢，通常它是化学性的，它有刺激性的气味，对呼吸道不好，也容易诱发哮喘。所以呢，第一个不建议它使用。第二个呢，还有一个原因就是螨虫死了以后，它的尸体碎屑，它的分泌物都是过敏源。所以呢，喷完以后呢，你不处理不洗，它还是那个去不掉。那用那种高温的蒸汽，高温的，那它尸体还在啊。那怎么办？所以得清洗。你们用过荞麦皮的枕芯吗？用过，就在用，那没洗过。通常我们在超市买的，可能有的是洗过的，有的是没洗过的。你一定要把它把那个枕芯打开，然后把里面的荞麦皮重新洗一遍啊。那荞麦皮怎么洗啊？都是散的，散着洗。所以要用很大的盆，然后用水洗。不是把枕头打开，把荞麦皮全倒到洗衣机里面去。哇，大洗衣机就爆洗碎了。洗衣机里面有的有滚筒，那滚筒的缝不都塞进去了吗？对啊，都漏出去了。这么麻烦啊！还不按胖胖的方法买个新的得了。对呀，买新的。其实我觉得就是第一件事，作为是人啊，你要是爱自己、爱周围的话，就不要怕麻烦，这是特别重要的一点。那我们问李老师一个问题，请问你们家枕芯是多少钱洗一次？我们家第一不过敏哈，第二呢，我们基本上半年到1年左右。
哎，现在干洗店能洗枕头吗？也没有这项目。可以吧？但是有的时候我也在没有想，干洗店洗的是不是能放心？对，我就想过把被子拿出去洗的话，对。为什么要洗呢？就是它有不易察觉的过敏源尘螨。这尘螨到底是个什么？螨虫。螨虫到底是个什么？就是很多病人也像你们一样提问，它是一虫子，哇，就在我身边，太可怕了。实际上呢，螨虫啊，它是很小的，它大小在170到500微米，就是也就最大的大概是半个毫米那么大，所以很难用肉眼发现。所以通常呢都是显微镜下发现的。像尘螨的发现还有个故事，它最早呢是在那个丹麦，最开始呢就是过去在西方国家他们用那个鹅毛枕，对不对？对。然后那个病人呢，他就是一躺的那个鹅毛枕呢，他就开始痒，就是不是痒，他就开始流鼻涕、打喷嚏、喘、胸闷、憋气，然后每天晚上他睡过觉接触那枕头以后，他都有类似的症状，然后他们就开始研究说，那我肯定就是对这个鹅毛有问题。对。然后医学专家呢就把这个鹅毛在实验室把它处理提纯，然后看看它是不是真的有过敏。但是后来发现不是这个鹅毛，而是它的鹅毛枕头里面的螨虫。在显微镜发现了这个螨虫呢，它是蜘蛛纲，然后很小，但是它有跟蜘蛛一样，长得可恶心了。它有8个爪。见过吗？我看过显微镜下面的这个体板上，对，长得就是类似这个样子。它螨虫呢有世界上有很多种。有上千种，但是最常见的螨虫呢，就是跟我们过敏有关的，就是2种，一个是护尘螨，一个粉尘螨。那螨虫对我们最大的伤害就是过敏吗？螨虫，比如说还有其他类型的螨虫，也可能会引起皮肤的问题，但是跟我们这个螨不一样。我们提到这个尘螨呢，它最主要常见的引起过敏的，比如说过敏性鼻炎、过敏性结膜炎，还有皮肤的过敏性皮炎。还有特应性皮炎，还有就是哮喘或者严重过敏反应。比如说举一个例子吧，他螨虫高度过敏，那么他吃了这个点心，比如饼干以后，他就突然就是呼吸困难，然后全身起包。后来发现呢，是他这个饼干里的面粉的成分里面有大量的螨的这个在里面，因为螨面粉里面怎么会有螨？他做饼干都高温了，高温了，他死了以后不是说它的碎屑吗？它不是整个，知道吧？那现在做饼干的这些国家标准有没有说必须没有螨？然后我想呢，通常是干净卫生的，但是有个别的时候呢，可能如果它这个含量要太大的话，是不卫生的那种生产厂商。总之就是防不胜防就对了。那也不光是饼干里、面粉里有嘛。那老师，我就问一下，那个尘螨到底是存在于哪些地方当中？我以为今天我们讲枕头，只是枕头里面有，怎么面粉里面也会有尘螨呢？就是它生长环境到底是怎么样的呢？它生长环境其实是在任何地方都有，但是在居室内比较多，因为它主要是以人体的皮屑还有真菌来为食的。但是有些地方，比如说像礼堂啊、仓库啊、电影院呀、什么家居的那个装饰、地毯啊，都会有的。但是比如说，那要是一个木头桌子表面会有螨虫吗？应该没有吧。还是说是什么毛巾啊、床单啊、窗帘啊、地毯啊这些织物里面更容易有呢？这些织物里面更容易堆积，它主要是在那个灰尘里面。那我家里做清洁做得很干净呢。你那个地毯弄不干净啊！那我告诉你怎么干净啊？一个据报告显示，这是科学报告，一个3年没洗的枕芯里面，每克尘土的尘螨含量超过1万只。是这样的，我们人跟自然界的接触是有一个平衡的。大家知道，比如说我们的口腔。我们的食道、胃还有整个消化道是跟外界是沟通的。那么在这个沟通的过程中，实际上在我们的这个消化道里面有很多很多我们看不见的东西。对。所以我们只是感觉我们能看见的东西，很多没看见的东西，你是可以跟它和平共处的。这个取决于你个体的遗传啊、身体健康状况都有关系。还有包括我们呼吸道，比如我们的肺里面。肺泡里面也有很多菌群，就比如说你感染了这个肺炎，不是一种
这个细菌或者病毒或者其他的致病菌发生作用，是整个菌群都有问题了。所以我们不要害怕，不要因为你看不见它你就害怕它，没关系的。但是这个看得见的就是什么呀？一个5年没清洗过的枕芯儿，它的重量会比你刚买的时候呢重了20%。我以为是汗啊，而这20%呢都是盛满的尸体和粪便这个没想过，沉了，哎，是以为是汗。所以呢，大家家里面应该备一个秤，天天称，每过2、3个月呢，把枕头称一下，记下原来的分量。如果已经超过不少了，洗一下。你就每隔2、3个月直接就洗了更好，有那个还有一个，那你洗完了再称一下呀，会不会回到原来的？会不会轻了啊？就还有一个更简单的办法，就是你可以有那种防螨的这个枕套，就材料。我正想问您呢，那个管用吗？现在有整个床上用品都是这种防螨的面料的，是有一定的帮助的，可以还是有好处是吧？1克皮屑可滋生上百万尘螨。哇，这我们人体的营养太丰富了，对他们来说。宝库啊！家里打扫得很干净也会长尘螨吗？应该差不多吧，对，也长吧，没有绝对干净。就是只是说你相对的少一些。对啊。平时他们有说这擦地都要加点什么消毒的什么的。这个不好。就是很多那个年轻的妈妈非常非常爱自己的宝贝，然后从一出生开始就家里用各种各样的这个消毒的试剂，这个非常不好，因为它扰乱了你一个正常的生活菌群，那么更容易得过敏。除非你家里人有传染病人，需要这个专门的消毒，否则呢，正常的通风晒太阳，实在不行，比如用开水煮一煮、烫一烫。就可以了，不要过分的消毒。化学试剂用的越多越不好。很多家庭常用的枕芯和被褥等，从买回来后就未曾清洗过，甚至一个枕芯连续用了3、5年也没舍得换。殊不知，在枕芯、被褥里聚集了大量不易察觉的过敏源螨虫。螨虫用肉眼是无法看到的。螨虫喜欢生活在温度为25度左右，湿度在55%至75%的环境中，经常隐藏在家中的被褥、枕芯、沙发、窗帘、毛绒玩具等各个角落中，主要以人体的皮屑和真菌为食。很多人认为用杀螨剂便可以完全杜绝螨虫，实际上，这种化学喷雾带有很大的刺激性气味，对呼吸道十分不好，还容易诱发哮喘。编辑短信 VX 将您希望看到的养生话题和养生专家到10661098，即有机会获得由咽喉健康领导品牌蔓延舒宁提供的护嗓大礼包一份。嗓子舒服是喝出来的，蔓延舒宁。尘螨可能引起的疾病，哇，90%的哮喘儿童对室内尘螨都过敏，并不是说因为尘螨而导致了哮喘，而是有哮喘的孩子呢对尘螨就过敏很厉害。对，尘螨可以引起哮喘，尘螨也可以引起鼻炎、呼吸道症状、咳嗽啊，还有这个皮肤的问题。另外呢，还可能会引起就是严重的反应，比如说，我曾经有一个这个军队的文艺兵，然后他有2次去他们的礼堂很久没打扫了，去排练，然后去了2次，2次都晕倒了。然后因为那个他是螨虫高度过敏的，然后他接触以后，全身肿，全身起风团，然后晕倒。你可不是嘛？你想螨虫吃人的皮屑什么的，他在礼堂里面没什么人，都饿不行了，等着是吧？突然来一个，其实所有的人都被吃，他那就过敏。那李老师是不是说，如果一个人没有过敏症状的话，就对家里面的这个所谓螨虫的存在就不用那么谨小慎微了，不用那么去拼命的去筛、去晾、去洗？就像我们的枕头从来没洗过，他也没事，不过敏啊。对呀，所以就是什么事情都要具体的因人而异，而且要适度。不过但是你1年洗1次呢，也还是应该可以的，因为担心你万一哪天身体状况有问题。过敏都是很多人原来不过敏，不是天生的，是的，突然有一天过敏了，就是在你的身体突然有一天的薄弱的时候，被它侵入。可是我现在睡的那个枕头吧，我特地问过，人家特地给我打招呼说那枕头不能洗。
也不能晒，说你放那儿通通风就行了，就是那种慢回弹的那种，那种，他是特地说了不能洗太空枕啊，那你就定期更新呗。我跟你讲，有很多人，人家生产，比如说生产那枕头的人，他可能都不知道有尘螨这回事儿。你明白吗？好像是。你不能够让一个生产枕头的人，他了解那么多变态反应科的事儿。他根本就不知道这事儿，然后他就给你生产出来。他从他的角度来讲，这挺好的，你别洗，洗了以后不弹了啊。他不管这头。哎，这多少钱没洗了？哎呀，吓死！哎，吓我一下，这有好几年了吧？我们节目开录到现在就没洗过。我说怎么越做越有弹性？有些东西就是不能想，但是有些抵抗力强的人，床上都有蟑螂，他都不怕。我听说有这种床垫一掀开全是蟑螂，他天天睡在上面都不害怕。蟑螂对人可能没有尘螨那么伤害那么大。蟑螂也是一个常见的过敏源。对啊，真的。但是什么事情我们谈到尘螨啊，它是过敏源，但是不是对每一个人来讲的？有的人他身体好。他免疫力全面，他就没有症状。你看我们读大学的时候，男生寝室他们自己说的，那被套几年都没换过，几年就在那个被子里这么睡过来，被套都不洗，人家都没事儿，被套都不洗，别说枕头跟被子了。但是好就好在他因为尘螨太多了，尘螨把他们宿舍里面的蟑螂啊什么都搞过敏了，他们都跑了。只有尘螨没有蟑螂。80%的过敏性哮喘、过敏性鼻炎、皮肤炎都和尘螨有关。哦，对大人也有影响。有时候尘螨太多了，它会促使你那个过敏。就是很多人他那个原来皮肤没事儿，后来为什么开始瘙痒？可能也是跟对很多这个特异性皮炎的病人都跟螨过敏有关系。就是如果控制好了以后，经过治疗或者免疫治疗，可能效果都会很好，就不会反复长期的依靠药物来治疗。另外尘螨它是一个全球的问题，就是不像花粉有地区性。那么这尘螨在全世界，无论你在北美、南美或者是欧洲或者亚洲，它都会有这个问题。它对气候不挑啊？气候挑，但是比如说尘螨，它一般的喜欢是比较温度高的25度左右。那湿度呢要高一些，55到75，但是它在这个比这个条件差的地方一样有生存，特别是在室内，因为我们知道在室内温度通常是常温的啊。对，那就是如果尘螨过敏实在太可怕了，你就到睡外边去，爱斯基摩人那儿去睡。去北极呀、南极那块儿可能就少点吧。看是先冻死他还是先冻死自己，对吧？对，比赛看。尘螨对身体有哪些危害？呼吸道过敏性鼻炎、过敏性哮喘、特异性的皮炎、荨麻疹等等等等。对，比如说像曾经有一个厨师，30岁，他就是2方面都有，他既有鼻炎，然后也有皮肤的荨麻疹，然后也有皮肤瘙痒，还有这个特异性皮炎。他呢主要就是螨虫过敏，他海鲜也过敏。每当他厨师嘛，就像您似的，他在和面的时候，在做西点的时候，他都会有症状或者会哮喘。啊，因为那就别干这行了。没有，后来他在我们那儿治疗以后，他就基本上能耐受了，可以接着做他那工作。因为他找一个工作也不容易，哎，厨师关键是他培养出一个技能不容易，学了好多年，你说不让和面了。但是我们通过治疗就能够让他耐受，能够治好，但不能根治。就是说他还会有症状，会有轻微的症状。用很少的药物就可以了。但他和面的时候老打喷嚏，这事儿也不太好。戴个口罩，这就是他为什么去看病的原因，知道吧？他看了病后来就好了。我记得我小时候放暑假经常干一件事儿，就是中午呢不睡觉，我妈就帮我把那个被子拿到院子里那给挂起来。好了，出去吧。拿个小板凳儿把被子守着，别让人给偷了。晒到下午3、4点钟，然后我妈再回来抱回来，就是晒被子。但是晒被子是不是为了除尘或者是除螨呢？不是，晒被子的这事儿只在南方多，北方也一样晒被子，而且晒得还很勤，晒的冬天的时候晒得暖暖的，晚上盖在身上很舒服。对，就是晚上睡觉的时候有阳光的味道。对，有听说那个味道就是螨虫尸体的味道。那倒
底紫外线能不能够除螨呢？紫外线做不到，而且螨虫死了以后，它也是过敏源。一般呢是这样的，就是刚晒过的被子最好不要直接盖，那样容易过敏，容易诱发症状，因为有可能螨虫会爬出来，是吧？在表面。哎呀。然后，所以一般的，你要是把它就是阴凉放置1、2天，然后再盖这样的。哎呦，可是我们都喜欢那个晒完以后那个味道，可舒服了，暖暖的。因为过敏的人是少数人呢，对于普通的人群来讲，大多数人都可以享受，但是因为他有病，他就不能享受。哦，这样。哎，老师，那我们把被子晒了之后，你不是说也许有一些螨虫的尸体啊、粪便，我拿个棍儿拍呗，打，是不是能把它打走呢？这样？那可以排出一部分嘛。哦，总要好点。对。哎，刚才我们看到说一个枕头盖了。用了5年，重了20%。那我把枕头拿使劲打，会不会打到下面就有20%的重量在下面？不太可能吧，因为它那个碎屑是跟它的枕芯是混在一起了嘛，打不出来了嘛。我们应该在这儿问一下全国乃至全世界的酒店，咱们不问差的，问那些5星级酒店，你们的枕头多长时间洗一次？估计没洗过吧？估计所以我现在也逐渐也开始，他们都是洗的是枕套，我每天给你换枕套、换被套，带枕套，或者就是说，现在有些人就是随身带一个薄的睡袋，对，走到哪里都先把自己套在睡袋里，然后再就带一帐篷，外边睡。尘螨过敏怎么防治呢？降低室内的相对湿度，保持室内的干燥通风啊，这个可以防止尘螨。使用防螨的包装套，有卖的。床上用品及时清洗、烘干和晾晒，这个大家都知道。地毯、窗帘和家庭装饰定期更换。哎呀，窗帘洗得多，定期更换。没有谁换窗帘吧？实际上是你就洗干净就可以了，干嘛要更换呢？窗帘洗起来很方便。对呀，对啊，没有必要更换。还有家庭装饰定期更换，这什么意思啊？我想它是定期更换干净的。不是说把它扔掉换一个，对呀，是更换干净的。但我是觉得，如果家里面那个，比如说要是整个装修的时候，好多都是软包的，墙上也有很多这种就是毛毛茸茸的这种的，那就。所以其实尽量减少吧。其实装修的时候还是要实际，对吧？简单越好。其实就是大白涂料是最好的，好打理。好多家里都弄个那布啊什么的。对，软包是很漂亮，对吧？那个除了螨虫，还有一些化学污染或者过敏。对，没错。因为要粘嘛，要有胶。对。地毯真空吸尘，什么叫真空吸尘？它是这样的，就是专门有吸螨虫的那个吸尘器，它那个吸力呢是比较大的，跟我们普通的吸尘器有差异。那李老师，尸体也不行，吸完以后我给倒哪儿呢？倒垃圾箱里面，然后它会不会？冲厕所吧？冲厕所里就可以了。哎，我吸出来看得见吗？一般的打扫卫生是这样的，就是如果比如说本人不建议去打扫卫生，而是让家里不过敏的人去打扫。另外打扫的时候呢，尽量戴口罩。如果普通的人家呢，尽量湿性作业。什么叫湿性作业？比如我们扫床的时候，那外面呢套一个毛巾，干净的湿的来扫床，这样不会扬土，对不对？然后擦地呢，扫地呢不是单纯的就直接像这种地板呢，要湿的墩布来擦。目的呢就是不让这个含有这个螨虫的这个飞起来。因为如果你掸子掸一掸，它只是把这个更换一个地方对，要湿性作业。小件物品和玩具搁冰箱冷冻处理。冻死。对，把枕头搁冰箱里。是的，有人把枕头放冰箱里，螨虫也能冻死。那得买个大冰箱。但尸体出不来啊。那尸体还是不行。所以呢，就是说你冻完了以后，你还要处理，最好还是洗一洗比较好一点。对，那冰箱还用吗？或者它冻完了以后，它就直接外面放一个罩子，放上那个防螨的枕套。我突然想到，我家里的娃娃好多，对从来都没洗过。对，那个都要洗，我们都定期洗。因为我也不玩嘛，就是觉得买回来好看，就摆沙发上，我都没洗过。但是毕竟有尘埃吧，有屎尘，有螨。我是只要是放在外面放沙发上的这些都要洗的。然后如果是那些因为我会定期，家里毛毛熊太多了，几百个，那我可能最近把这4个放在沙发上，然后其他的都在箱子里面。
都封起来的，把它包裹好。买那什么干嘛呀？喜欢。女孩子就是这样的，那也不是所有的女孩子都喜欢，对，就是有的就对这东西情有独钟。但是我喜欢小的话就放满虫数以兆计，用亿都计算不过来了。好吧，可以跟网就让我的熊熊去对付他们。脱敏治疗是对尘螨过敏的有效的病因治疗。脱敏就是脱离过敏，就得到您那儿去治了。这个别的地方还真没办法。是不是打脱敏针啊？是的，就是这种脱敏针呢，它是就螨虫的提取物，然后呢对病人进行从小剂量到高剂量的一个缓慢的注射，然后提高它对这个螨虫过敏的这个耐受性，改善它的免疫。打的还是螨虫，那不就是它的提取物以毒攻毒嘛？反正脱敏治疗特别复杂，要针对不同的那个过敏源，要做不同的方法。对，比如说你看病人拿的是同样一小瓶药，但它里面的内涵是不一样的，每个人的成分都是不一样的。哎，那这药是现成的呢，还是说你们得现配的？现配。哦。那如果一个人同时有好几种过敏源的话，那这一瓶里面就得含好多种成分，还是得打好多瓶？没有，它是一个一个治，先治最严重的。我听说是这样的。就是大夫帮你选择哪个对于这个病人本身来讲是最重要的、最大的比如说要是一种，那就做一种；如果要是多种呢，那有些是可以合在一个瓶子里面的，有些是不可以的，要分开。李老师，我还在想啊，我家就养了猫咪，然后我在想它跟尘螨之间会不会有一些什么样的联系？它太亲密了。其实猫也是一个很常见的过敏源，然后它跟尘螨也有很大的关系。它们会因为猫咪经常那个舔这个毛嘛，然后飞在空气中，跟空气中的螨会合在一起。要有条件的话，就给它洗澡。洗，我们家的猫每个星期都洗澡。每个星期不行。那还不错，一般的猫不会让别人洗那么勤的，因为对它那个毛发不太好。虽然很不乐意，但是我怕它不干净，我每个星期都给它洗了。它的毛可能会受影响。对，它也有皮屑嘛，一样是螨虫的，也会滋生那个尘螨是吧？在日常生活中预防螨虫，我们可以降低室内相对湿度，保持室内干燥通风。家中的床上用品、窗帘、装饰品等要定期清洗、烘干和晾晒。有地毯的家庭最好使用专门的螨虫吸尘器，这样可以有效杜绝螨虫。好，我们新浪微博的网友林先生，他今年36岁，最近在市面上看到一种叫杀螨剂的东西，想问有用吗？有没有像灭蚊剂这类可以有效快速杀螨的物品？灭蚊剂也没有特别有效的。刚才我们说了，那个杀螨剂确实有，但是它都是化学性的东西，有味道，有刺激性的味道，对病人来讲是不好的，所以一般我们都不推荐病人用这个，而且死了以后还是要处理的，因为它的碎屑、尸体、分泌物都会造成过敏反应的症状。好，感谢李红老师给大家做吃的。今天我们做的叫做金银蒜蒸丝瓜。什么叫做金银蒜呢？蒜是白色的，我们把它剁成蒜末，用水呢给它清洗一下，过滤一下，这就是白色的。另一半呢用油炸一下，就金色。像做避风塘都是要把蒜炸完以后这蒜很香。蒸就是把它搁蒸锅里蒸一蒸就可以了，很简单。我们先铺个底。在底面上铺一层蒜。对，就是底下铺的是生蒜，然后上面撒的是熟蒜。但是呢，也别把所有的生蒜都放在底下。丝瓜蒸个1-2分钟就熟了。哇，好快啊！对，来点酱油。现在就对，加点调料是吧？对。一般蒜蓉蒸的菜用的是生蒜还是生蒜？一般蒜蓉蒸的都是用生蒜。对，青红椒，然后把熟蒜呢
盖在上面。哇，这好简单啊！对呀，好了吗？其他都可以不用放，有盐味儿就行了。蒸2分钟就行。2分钟。啊，好，2分钟时间到，把它取出来。哎，诱人。对，就别把它蒸得太塌了。太塌了不好看。哎，就这样啊。我们在上面再撒点葱花儿。金银蒜蒸丝瓜。好。金银蒜蒸丝瓜，食材：丝瓜、青红椒。调料：生蒜粒，用油炸过的蒜粒，酱油、盐、葱花。做法：一，先在盘子上铺一层生蒜粒打底，然后再将丝瓜摆在生蒜末上。二，在丝瓜上放点酱油、盐、青红椒，撒入提前用油炸好的蒜粒，放入锅中蒸2分钟。三，在蒸好的丝瓜上撒点葱花即可。老刘贴士：一，在做金银蒜蒸丝瓜的时候，不要蒸太久，以免丝瓜蒸得太软太烫。二，大蒜中含硫化合物，具有很强的抗菌消炎作用，对多种球菌、杆菌、真菌和病毒等均有抑制和杀灭作用。感谢李老师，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节目再见。谢谢。养生笔记：螨虫容易引起过敏性鼻炎、过敏性结膜炎、过敏性皮炎、特应性皮炎以及哮喘等疾病。很多人用杀螨剂来杀死螨虫，实际上这种化学喷雾带有很大的刺激性气味，对呼吸道十分不好，还容易诱发哮喘。而且即使螨虫死了以后，螨虫的尸体、碎屑、分泌物都是引起过敏的过敏源。还有很多妈妈为了避免让宝宝出现螨虫过敏，经常用各种化学消毒液来清洁宝宝的用品。实际上，这种方法非常不靠谱，不仅扰乱了宝宝的生活菌群，而且更容易造成过敏。饮食养生会有奖互动进行中，只要您登录饮食养生会的官方微博，就有大量的养生笔记供您下载。编辑短信 VX 加您希望看到的养生话题和养生专家到10661098，即有机会获得精美礼品一份。天天有惊喜，赶紧行动吧！